在如今的网络中，文字的变化已经演变出许多的网络词汇。我们常常可以看见一些无法理解的新词出现在网络上，像是用缩写或是代号代替的词汇。但最近网上频繁出现了一个罗杰说你是2486的词汇。2486这个数字也让许多人都感到了疑惑。2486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玩家机密。罗杰说你是2486，最近频繁出现在各大实况主的直播聊天室和影片评论区。可奇怪的是，这些实况主明明不认识罗杰，不论是线上还是线下都从未合作过，这就让一些实况主感到异常疑惑。同时也有一些实况主还因为遭到洗版而感到愤怒，在直播时破口大骂，究竟是为何不相识的人会说对方是2486？ 2486又是什么意思呢？今天玩家机密就来跟玩家们分享一下罗杰说你是2486的故事。如果有遗漏或者是想要补充的玩家们，你可以在下方留言分享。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记得打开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我们的更新哦。哈吉米马秀。在说罗杰和2486的故事之前，就要让玩家们先了解一下罗杰这个人是谁。罗杰 Roger， 本名罗盛元，是推上的一名台湾游戏实况主，目前有着将近20万的粉丝， YouTube 上也有着将近10万的订阅者。可在他成为实况主前，他的道路却走得非常崎岖。他原本和大多数的学生一样，中学毕业后准备报读大学，然而在报到入学的前一天，他仍沉迷于游戏，丝毫没有想要去上学的想法。经历了一段时间的挣扎和思考未来的道路之后，终于下定决心离开大学，提前步入社会。他在玩游戏期间经朋友介绍开始游玩了炉石战记，然后发现自己在炉石战记的发挥超乎想象，于是后来便走向了炉石战记的职业道路。先是成为台湾电子竞技联盟华裔 Spider 的职业选手，两年后加入了 AHQ 战队，但是在18年18届亚洲运动会因队友作弊，导致小队被拔除资格。可这并没有打击他，隔年罗杰获得了炉石战记冬季赛的冠军，和在 HCT 世界总决赛进入了16强，这也让更多人认识了他。有了一定的人气之后，他开始专注于自己的实况经营，拥有了一群的粉丝团，被称之为杰宝或者是 JP。 可杰宝们和一般户主的粉丝团不同，反而是会将罗杰推向悬崖边的粉丝团，如此叛逆的粉丝也让罗杰时不时会呛他们，你粉丝想凶我吃子弹，都给人家乱留影。在今年的三月，一位台湾的实况主蹦板，就是早前踢爆 UFOC 涉嫌一番赏作假的实况主，就很悬。当时他正与观众们分享与 UFOC 的后续事件时，突然直播间的聊天室出现了罗杰的名字。蹦板对这个名字感到疑惑，因为他并不知道罗杰是谁，不明所以的观众也对罗杰感到好奇。随后在杰宝们的解释下，蹦板才知道原来罗杰是想要乱入战局的另一位实况主，并且罗杰还站在了他的对立面。于是蹦板便呛罗杰，先看你够不够格吧，要跳进来有点分量吧。点火成功的杰宝们则是受到鼓舞，继续加油，说出了那句神秘的词，罗杰说你是2486，嘲讽蹦板，还引导他去罗杰住的住址。最后蹦板被杰宝的留言洗版惹怒，让所有讲罗杰的人离开他的直播间。另一边刚睡醒的罗杰突然被告知有人找他，然后才惊喜的发现到 YouTube 上出现了蹦板讨论自己的影片。可看完影片之后的他被杰宝们的操作逗笑，傻笑的吐槽，真的是有够摆烂的。令人意外的是，罗杰本人居然不知道2486是什么意思。2486也称阿斯巴勒，据专家的研究，2486最初是由日语的阿萨布鲁演变而来，因其日文发音被台湾人直称为阿萨布鲁。然而阿萨布鲁在日文是早上洗澡的意思，但阿萨布鲁却是乱七八糟的意思。就其原因，就是要从台湾日治时期说起。由于台湾人洗澡没有固定的时间，因此早上洗澡的台湾人被日本人以阿萨布鲁给指责，因为在日本唯有没有工作的不正经男人才会在早上洗澡，和乱七八糟的意思相近，于是阿萨布鲁是乱七八糟的意思就慢慢的传播出去，被当成是一个骂人的词，再后来还演变成了代替笨蛋、傻子、不入流等的称呼。台语还可以变成拔辣。在六年前，台湾一所中学就曾因为学生说了2486争议而闹上新闻，还被教官记了两个大过。不过从罗杰不知道2486的
表现来看，就知道他从始至终都没有说过谁是2486。可为何又有那么多人对其他实况主表达罗杰说他是2486呢？从玩家的留言来看，才发现原来是杰宝们为了帮他树敌，才故意去别人的直播间发布嘲讽的言论，吸引其他实况主仇恨的钓鱼行为，这也让罗杰对杰宝们的举动感到无奈。玩家也笑说罗杰明明没有说过任何的一句话，但他的杰宝们已经把罗杰搬到了肉砖上了，吐槽罗杰并不是自己跳进去的，而是被杰宝们推进去的，嘲笑罗杰总有一天会被聊天室给害死。这个留言也受到了罗杰的肯定，将其置顶。杰宝故意陷害罗杰的行为并不是第一次，据罗杰透露，先前有人在脸书直播卖货的时候，也是有杰宝过去故意捣乱，说全部的商品罗杰包了，差点就害他破财了。但是这个钓鱼梗并没有因此停下，反而是愈演愈烈，让罗杰和2486就像是病毒般短时间内快速传播，成为了实况主们的公敌。有心疼的玩家还祝福他早日脱离这充满恶意的世界。当馆长正跟玩家们分享着对废除死刑的看法时，聊天室却频频出现了罗杰字眼的留言，这立即引发馆长的不满，好奇的询问罗杰到底是谁。由于先前馆长在玩游戏的时候就一直有人在聊天室刷罗杰，现在讨论着关于废死的严肃问题时，又有人一直刷罗杰。来，我们听一下哦，罗杰是谁啊？被激怒的馆长破口大骂，然后停止直播的主题，让玩家好好说说罗杰的事情。对此玩家却答非所问，答出了海贼王中同名的角色海贼王罗杰，也让一些玩家感叹到可以把馆长气到飙脏话也是不简单，吐槽传话帮变得越来越厉害了。之后在馆长另一场直播中，杰宝在聊天室打出了2486的字，尽管没有提到罗杰，但是馆长直接以罗杰说来说出各种不雅的词，斥责杰宝整天都在洗刷罗杰。但是看见馆长的反应之后，杰宝更加兴奋了，不断的发送2486的文字攻击。为了不让其他玩家误会，好心的玩家澄清罗杰没有说过馆长说的话，罗杰只有说馆长是2486的言论。此时的罗杰都不知道要不要感谢这位只说一半真话的热心玩家。不仅如此，一位专门报道实况主新闻的风哥在社区向观众询问问题的时候，留言区也是出现了罗杰说他是2486的留言。风哥也注意到了这些特殊的留言，并决定应约去北投区公馆路找罗杰。本以为这只是个玩笑话，却没有想到数天后，风哥在社区上传了在台湾的照片，对这印有罗杰的广告牌比到赞，和正前往北投区公馆路的路线图。不过有细心的玩家也发现到了亮点，他居然打算搭大众运输过去。另外也有玩家发现留言区有大量的捷宝在不断证明罗杰说他是2486，看出罗杰的粉丝都是反骨，觉得风哥可以号召双方的粉丝，190,000人对罗杰一人。除此之外，就连台湾饶舌歌手弹头也逃不过2486的骚扰。当他在观看说唱节目的时候，当时节目正播放着2438的歌曲，此时聊天室却有玩家打出了2486的字眼，而弹头被聊天室带偏将歌名说成了2486。玩家也趁机煽风点火，将弹头说汤米是2486。弹头慌忙澄清不是那个意思。iShow Star 尼克星在直播游戏的时候，被杰宝嘲讽罗杰说他根本不会玩，就是个2486，连效果也不会做，引起了尼克星的反感，不断询问罗杰是谁，最后也让罗杰闭嘴。然而杰宝的行为不只局限于台湾的实况主，聂鲁是风之谷最高等级的玩家，在他庆祝升上300等成为世界第一人的直播中，聊天室也出现了罗杰说聂鲁是2486的留言，这也让聂鲁感到了困惑，因为他先前也遭到了罗杰说他是2486的洗版，怀疑罗杰是不是讨厌他。看不过的玩家也用谐音叫尼鲁反击罗杰 Roger KO KO GAN BAM。 社交达人 Ray 看见不断冒出的罗杰和迷之数字，激动地问罗杰到底是谁，2486又是什么。另一位 Twitch 实况主 Joey 也在面对杰宝的2486攻击，则是以1234来反击，然后使用各种语言向罗杰问好。此外，一旦罗杰在直播中出现其他实况主的踪影，就会被杰宝们大做文章，就如经常以卡牌作为题材的鱼渣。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蹦板也逐渐了解了事情的真相，
得知罗杰是无辜的，不过他还是告诫罗杰要管好自己的杰宝们。但殊不知杰宝们的行为越来越疯狂，开始在推特上标记了 Elon Musk， 俄罗斯总统官推下写罗杰说普丁是2486，出现在韩国团体 TWICE MINA 的直播间，日本知名动作女明星，让网友吐槽，就连 JX 网站也沦陷了。罗杰说你是2486，就像是台风一样席卷了整个网络。至此，罗杰说你是2486，在杰宝的努力下，逐渐成为了网络上的流行梗。在各大直播聊天室，随时都能够看到罗杰说你是2486的留言，也有人以2486作为惩罚手段。而伴随着2486的梗，还衍生出了另一个新梗，那就是每当被说2486之后，懂的人都会用蹦板的原话来作为反击，反问对方够不够格。而最近，罗杰还在脸书官宣将与熊问安结婚，两人先前在影片中就展现出了暧昧的举动，还有玩家制作两人疑似情侣的影片，让粉丝恭喜两人终于公布了有情人终成眷属。不过仔细一看才发现原来是游戏的工伤，搞笑的是他还将 Never Losers 标成了 Never Love， 遭到玩家吐槽。而更搞笑的是有人还发现真有人叫 Never Love， 接着又点名对方称罗杰说他是2486。这个梗的诞生可以说是非常的神奇，本来是粉丝为了陷害自家实况主而创造，但又因为各大实况主被钓到了有趣反应和罗杰本人的无辜，而成为了大家的笑点，慢慢就成为了玩家们玩乐的网络新梗。不知道玩家们对罗杰说你是2486有着什么样的看法呢？不妨在下方留言分享哦。这里是玩家机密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